各位网友大家好，在开始之前，如果未订阅的朋友，欢迎免费订阅、留言、like 和 share， 最近开埋个钟仔，等有新片出去马上通知你。如果方便的话，顶顶广告。先来讲讲新盘的消息，由长实发展的油塘亲海站二在昨晚就接票。未见官方公布收到多少票，但是市场有消息说收票已经超过38000张。打破了青衣浩景湾保持了26年的纪录。如果以听日首轮销售626伙计，已经超过认购 59.7 倍。今日亦有报纸提及他的谷票手法，认为他今次的发水程度亦都是史无前例。提到今次的销售安排就分为 A 组和 B 组，同一个登记人可于 A 组和 B 组分别递交不多于四份的购楼意向登记。换句说话，即是一名准买家最多可以入到8票，令到入票的数字远高于实际买家的人数。如此类推，即是两夫妇就可以入到16票，一家三口就可以入到24票。而入票 A 组的买家门槛亦都史无前例咁低。过往的安排是要买指定的大单位，而且可能不只要买一间添。今次就算买间开放式都可以入票 A 组。另外，为了减轻地产代理帮客人出本票的成本，由一般的认购登记100000元本票降低到50000元，而且所有的买家除了第一份认购登记需要附上一张50000元的本票之外，其余那些用支票顶住就得了，不会过数。所以收到38000票不是简单的，一定要配合天时地利人和。我相信将来会有更多发展商的仿效。而另一个恒地的新盘在红磡的必加坊第三期 Grandly 处在明日将会出售23伙，而二期的货尾迎起将会加推20伙，总共加埋就43伙，以先到先得的形式发售，不用入票了。好多新盘的发展商亦都密谋听日可以执死鸡。咩原因呢？就是人类唔鍾意失败。听日亲海站如果抽唔到呢，好多人会发晒癫，即刻要买件嘢嘅。咁样 A 准顺势一推呢，就好容易水到渠成。经常会见到啲买家喺呢啲咁嘅情况之下做错决定呢，之后先至嚟后悔。另外，中原今日就公布了楼价指数，就按周上升了 0.42%， 报 165.42， 已经连升三个礼拜，总共升了 0.95%。 我觉得中原楼价指数已经决定了我行我素，其实在半年结果时同差饷物业估价处的数字已经相差了很远，反而美联楼价指数同政府公布的数字就吻合一点。另外，昨晚碧桂园就发刑警，他说预料上半年会转型违规，将会净蚀450亿去到550亿人民币，令到今朝一开始就股价持续受压，曾经跌超过一成，报9.2，最终收市报9.8，变成了毫子股。另外，根据内媒的消息报道，碧桂园正筹备债务重组，而且请了中金做财务顾问，短期内有望可以启动相关的程序。又提到碧桂园虽然未有债务的公开违约，现在只有两笔美元的债息未能支付，但是仍然处于30日内的宽限期。可惜由今年9月去到明年的年初，将会面临多笔债券到期要兑现，总金额超过100亿。照咁睇，应该是想躺平摊牌。你亿零嘢利息都唔找数，百零亿更唔使指意会找啦。而呢份刑警公告被堪称为悔过书，恨自己对市场下行的估计不足，对三四线和更低线的城市投资比例过大，强调在哪里跌低就在哪里爬翻起身，将会坚守责任，全力自救，努力扭转当前的困局，全力以赴保交楼，积极化解阶段性的压力，保障经营有序。但是根据彭博社的报道，公司的董事长杨慧妍将会获得一笔$2800万的股息，咁啱又提早在今日派发，而他的家族基金亦都获得$3500万的股息。如果拿出来支付那两笔技术性违约的美元债息2250万，其实是绰绰有余。如果搞到这样都不肯揞荷包出来救公司，还要自肥，那你讲什么都没用。
再嚟讲一讲二手嘅试样个案都唔少喎。第一间系荃湾中心，有间14座低层之377尺，卖咗391万，10,300蚊尺。业主喺2018年咗455万买入，持货5年，账面蚀咗64万，等于14%。第二间咧就系启德金巨嘅手中成交，就系龙誉嘅1A座低层之350尺一房，卖咗688万，19,600蚊尺。业主喺2019年咧用咗846万。买入次货4年，账面蚀咗158万。数到第三间系蓝田嘅汇景花园，有间17座中层之718尺，卖咗1,033万。业主喺2019年用1,060万买入，次货4年，账面蚀咗27万。根据速成嘅代理透露咧，个买家因为睇到呢间屋咧有靓装修，业主买入嗰阵时咧使咗80万落去。数到第四间系屯门嘅帝裕金湾，有间3座中层12室。366尺一房嚟嘅，卖咗475万，13,000蚊尺。业主喺2020年用咗485万，1,600蚊买入，持货啱啱够3年啊，账面蚀咗100,000零1,600蚊。我睇到呢啲价钱咧，如果2020年买入嗰阵时咧，一手亦都系排队排到傻嘅，所以就算俾你排得到咧，都未必好。数到第五间系九龙塘牡丹路翡翠阁嘅特色湖地下莲花园，实用面积咧1,006尺，卖咗1,550万，15,400蚊尺。业主喺2019年用咗1,880万买入，持货4年啊，账面蚀咗330万，等于17.6%。再嚟呢一间咧，系大坑嘅上林，有间2座低层私788尺，卖咗1,900万。业主喺2017年咧用咗2,150万买入，持货6年，账面蚀咗250万，等于13.2%。数到第七间系北角半山传统豪宅蔡西湖，有间15座低层 A 1,124尺，卖咗2,150万，19,000蚊尺。业主喺2018年用咗2,480万买入，次货5年，账面蚀咗330万，等于13%。另外有一单名赞实事嘅个案，就是大埔白石角嘅海钻天富海湾，有间7座低层 D 994尺，卖咗1,036万，10,400蚊一尺。业主喺2013年用咗1,022万6,000蚊买入，次货10年，账面赚咗134万。如果扣返洗費呢，係要蝕30几，呢、這個擺明係入錯貨。另外市場錄得一宗呢詳實嘅新盤塌訂個案，物業呢就是沙田嘅明日9套山，21號獨立屋，樓高2层連天台，實用面積呢891尺，每層得個400几尺，唔似樣喎。單位喺2021年嘅4月沽出，售價呢係2420万零5000蚊。不過根據成交記錄冊顯示呢，單位喺今日呢已經終止交易，預料買家已經棄購，将会损失 10%， 即是242万5千蚊的订金。据了解呢，当时的买家是采用300日的成交期，签临时买卖合约的时候就给 5%， 之后每隔60日就给多 1%。 究竟买家选择在哪个时间塌呢，其实都是一个谜来的。不过最低限度都知道不见了 5%， 即是120几万。但是这件事卖出差不多2年半的了，就算要塌在300日内应该就塌了。那为什么会拖到而家先至公布咧？我相信长实好大机会已经揾咗第二个买家。我冇记错，呢个项目都唔容易卖嘅，最后发展商系要劈价兼高佣。我觉得呢个塔顶咧系塔得一流，如果塔5%咧，更加饮得杯落。另外呢度有则报道咧，就是、美国政府喺当地时间星期3宣布，美国总统拜登已经签署咗行政命令，限制美国企业未来喺半导体、量子计算同埋人工智能等敏感科技领域对中国的投资。香港同澳门咧金铺都走唔甩，并且要求咧进行相关科技投资嗰阵时咧，必须通知美国政府。拜登都懵唔晒，喺俾国会嘅信中咧宣布国家进入紧急状态，以因应中国等国家喺军事监视、情报同埋网络等敏感技术领域嘅发展同威胁。授权财政部长嘅耶伦禁止同埋限制美国企业喺有关方面嘅投资。而歐洲同埋英國咧，正喺度考慮咧，會唔會跟隨？另外，拜登咧，再喺當地時間星期4一個活動上面發表驚人嘅言論，佢抨擊中國經濟問題咧係計時炸彈，並且將中國國家主席嘅習近平即係聖上咧稱為壞人。他说中国陷入麻烦是因为经济增长放缓，而且失业率最高。
佢抨擊咧由聖上推動嘅一帶一路倡議咧係債務同埋搞索，因為導致發展中經濟體嘅貸款水平好高。佢最後補充咧，佢話中國遇上一啲問題，呢啲唔係好事，因為壞人遇到問題嗰陣時咧就會做出壞事，暗指聖上咧係壞人。而喺較早之前咧，亦都稱呼佢為獨裁者。我覺得拜登唔係咁簡單喎，佢直頭好似索羅斯咁啊，應該係一個哲學家嚟嘅。點解壞人遇到問題嗰陣時會做壞事？大家明唔明啊？回帶翻去2018年，因為貿易戰對住特朗普咧吃咗一場敗仗，之後嗰4-5年陸陸續續發生咗咩事都唔使我講啦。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。如果未訂閱嘅朋友咧，歡迎免費訂閱、留言、like 同埋 share， 最緊開埋個鐘仔，等個新片出嚟可以馬上通知你。如果方便的話咧，頂頂廣告。